金庸筆下大俠多，倪匡小說多到傻。黃霑填詞已成魔，蔡瀾食經廣傳播。傳媒至叻湊四個，四大才子四大哥，各人才藝各見聞，譽為天下人上人。巴巴閉閉有眼見，風風光光現眼前，走下一個又一個，香港才子冇幾多。名利得失煙雲過，是榮是辱又如何？來生瀟灑再嚟過，一路好走阿彌陀。iCantonese 愛廣東話，粵語保育及傳承。如果覺得內容啱睇嘅，subscribe